比如说像白天在那儿的住，晚上出去出渣呀，出渣有时候出来两三点钟，好回去休息，在五六点钟又出来了，有时间甚至24小时都没休息到。这是大力士，朝里面，朝里面的大力士给啥子？都凶得很，要是30倍斤、20倍斤，那是乱扛，放心的吧，那是吧？人很对。我会很耿直，人又很好，又很哎呀，反正大家都觉得很亲切嘛，都愿意找他帮货啊、发货啊那些。这个三哥回来是我们朝天门出名的棒棒，他每天忙着要发100多件货，确实不简单。手那些都变形了，看嘛，也我要抓货物。扛在肩膀上的话，必须要把它抓稳，不抓稳了的话，下来说长期一抓手都变形，你看手的指拇都不直了，都是弯起的。我们体重的话，可能得130斤左右，反正要去扛货啊，最重的啊扛过235公斤的，好，最少啊现在一般呢，扛个200斤了，200多斤了，300斤左右啊，没还是没多大问题。10年前我们是做的出租屋，但现在我们做的是那种已经是两室一厅的那种房子了。这张是我10年前的照片，这10年来为我用它搬运的搬货这里那些钱，为我挣到了一套房子，让我们有更好的生活，有了更好的生活环境。所以说我非常的感激我爸爸，我爸爸在我的心里面是非常伟大伟岸的一个形象。